民党吉祥物票选这只无厘头的鸡，不负众望，拔得头筹。批评鸡有够丑的侯友宜也曾和这只鸡短暂同框，被网友封为亏鸡，人气超级高。网络票选拿下17000票，第2名才780票，根本看不到他的车尾灯。综合批评，亏鸡直接夺冠，设计者还拿了5万块奖金。但这真的要穿在参选人身上吗？应该不会的。你除非把我打昏了。它是鸡哦。 它看起来颜色什么的感觉又很像番薯。好了，要爱漂亮的女议员亏鸡上身，的确有点强人所难，但男议员似乎也无法。尊重民意以外，我觉得应该再搞一个那个新的吉祥物吧。那如果要让它印在衣服上，不要，当然也是他们的年轻人的创意啦，可是还是丑啦。可能网络声量也蛮大的。那至于说到底对选举的文宣能不能加分，也许能够创造话题，就是一种文宣的效果。穿上去有没有正面效果，实际问问民众就知道。穿这样子，你第一个想法会是什么？离他远一点，会觉得有点滑稽。我不懂他想要表达的意思是什么。 话说的好直接，但人家好歹也是历经一番争霸才脱颖而出。还在念大一的创作者，可能把亏鸡取名为激励、去坑 people 或阁楼鸡。之后候选人有觉得这只鸡必须要有名字的话，我们原则上会尊重原创。亏鸡爆红，在下个吉祥物出现之前，终究还是代表国民党，再不能接受也得敞开双手欢迎他。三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